国家之间总是会有一些问题需要谈，需要沟通。我认为该跟哪个国家谈就跟哪个国家谈，该谈什么问题就谈什么问题。当然，美国和其他国家他们要发展他们的双边关系，那是他们的事情。我们只是希望任何这种双边的活动不要以第三国为目标，不要损害第三国的利益。可能有的人认为在跟中方见面之前，先找一些别的国家谈一谈，发点声音，造点声势。我觉得其实这个做法没太大必要，也不见得有多大用处。就跟有的人一个人走夜路会唱歌给自己壮胆，其实没有多大用处。有什么问题要跟中方谈，尽管可以面对面的摊开来谈。而且即使美国的一些盟国，我认为世界上大多数国家，包括美国的一些盟国，它在亚洲的盟国在内，其实内心都有几个大的问号。一个呢，就是美国能不能在国际事务当中真正扮演一个负责任的利益攸关方的角色。第二个问题呢，美国是不是真正准备回到多边合作，并且为多边合作做出应有的贡献？还有一个问题呢，就是美国是不是真正准备对其他国家的利益表现出应有的尊重，并且倾听其他国家的声音？我认为这些问题在世界大多数国家，包括美国的盟国，心里都是存在的，只不过有的国家不公开说而已。希望美方能够明白大家的心里的关切。